远方就看得到落羽松了，从停车场走过来还蛮快的。月眉生态池，出门的时候还在飘雨，现在到这里雨都停了，运气不错哦。其实还蛮清澈的，而且还蛮多鱼。月眉生态公园的落羽松，还有水中的倒影，今天还没有全红。我叫你去拍照，我们刚好挡灯。还有倒影的落羽松，虽然粥还没有红。
粉红泡泡。回到停车的地方喽。